大家好，我是宇哲，这次的职业研究室要介绍的是邪派武士。由于正邪派武士的一转武功完全相同，这边以二转之后的技能及配招做详细介绍。还是要说一下，本片介绍纯属游玩心得，玩家可以在看完介绍之后再决定是否要跟随宇哲的玩法。以刀起手的玩家会在62等时学到九阴怒斩，这招攻击范围虽然略小，但却很适合当作过渡招使用。由于刀舞前期手短的关系，要一直维持到72等之后才会有所改善。这招的伤害值偏低，以及距离太近的关系，所以不推荐点满。在比武的部分，九阴怒斩有着高达 80% 的成功率，降低对手 40% MP 的特殊效果。宇哲想着，这招如果在比武大会成功命中对手，岂不是神招之一了吗？但真实效果并没有宇哲想的如此夸张。在比武场以及一对一比武时，宇哲使用点满的这招挥了快要100刀，消除 MP 的效果完全没有出现。关于这点，宇哲已经麻烦小编向原厂做出提问了，之后有任何进展会再详细资讯做更改。到了76等会学习到第二招技能破解狂刀，这招技能对于邪刀来说算必满技能，可以稳定的输出两下，但缺点是攻击速度过慢，加上被怪物断招时只有第一下会命中怪物，玩家使用上要注意距离。到了97等会学习到另外一招必满技能霸极禁魔，这招在打怪时虽然只能造成一下伤害，但却有着失明的 debuff， 可以让怪物失去攻击目标。到了后期，玩家在遇上龙发堂或者是兔女郎这种攻击超快的恶心 boss， 也能使用这招当保命技能。在 PVP 方面，这招可以给予对手两次伤害，但因为距离太短的关系，玩家还是得看情况使用。到了104等会学习到正邪技能完全一模一样，只是改了个颜色的恶邪战，这招点满的伤害高达 570%， 略输正派的 580% 一点。感谢大量玩家在百忙之中提供的资讯。接下来是剑的部分，以剑起手，玩家可以在62等时学到辟邪剑法，这招可以吸取怪物及玩家的血量，算是前期必满技能。76等时可以学习到第二招技能暗武剑影，这招技能跟正派的五天飞刃差不多距离，也是近距离释放的招数，但攻击范围刚好与剑气穿心以及辟邪剑法差不多，玩家可以将这招点满增加自己的输出。到了97等会学习到天惊地动，这招可以说是废招的存在，释放时会依据配点降低自己的血量以及魔力，并且在攻击时范围也不如九龙伸展，可以是打两排。但在 PVP 时，玩家可以使用这招延迟自己在空中的时间，像是遇到力士等职业使用广域范围技的时候就可以在空中逃避。最后是104等的招数，又是一招跟正派一模一样，只是改了个颜色的劈空斩，这招伤害也是输正派 10%， 但对于邪派剑士来说是绝对不可以舍弃的一招技能。共通技能的部分，玩家69等可以学习到轨道无边，这招在一定时间内会增加自己 MP 的最大值，但武士不缺魔力，所以这招可以舍弃不点。到了83等可以学习到黑鹰正空，这招跟正派的河东狮吼有相同的缺点，只能在地面释放，以及释放后会有僵持时间，所以玩家也是可以看自己需求配点。到了90等可以学习到武士最强技能防弹强气，也就是所谓的无敌，点满之后有 90% 的几率使出高达15秒时间的无敌，但是仍然会被破天斩以及连招到死这两种方法破解，玩家要看时机使用哦。宇哲在这次邪刀研究室中没有特别依照各等级做配招的原因，是因为宇哲直接将正派武士转邪的关系，为了避免误导观众的事情发生。但在一直重复研究配招的过程中，也发现可以跟着正派武士的配招方向走。刀的部分，宇哲建议使用裂空斩、点穴定身、破天灭、恶邪斩为主动攻击招数。破甲狂刀可以跟裂空斩做取舍，因为两招都是可以稳定输出两下。以攻速来说，裂空斩的速度更是快上一截，可以降低断招的风险。另外建议将多余的点数投资在霸极禁魔上，可以当作保命的招数使用。剑的部分只是建议使用剑气穿心、辟邪剑法、暗武剑影、劈空斩当作主动攻击招数。由于梅花幻剑要到100等才进行太华，推荐玩家在前期先将技能点数保留至62等给辟邪剑法做使用，等出太换骨之后再选择梅花幻剑点满，配招上也会稍微流畅一些。在正派武士篇未提及的一些必满招数，这边额外说明一下。派系武功连冲跳，玩家是15等时可以找自己派系掌门 NPC 学习，连续按上键两次就可以连续跳跃。60等的二转技能体力和身，玩家可以看技能点数是否足够来将它点满，额外增加血量可以有效降低轻地板的风险。115等可以学习到金刚石身，这招可以永久增加防御力，推荐玩家一定要把它点满。配点方面，宇哲建议在脱胎换骨之前配点全力。由于尚未完成铸魂期的太华，虽然可以打出高伤害，但血薄这个缺点在打死怪物之前有很高的风险被怪物打死，加上武士前期手指刃比较短一些。完成脱胎换骨之后，如果防御足够的玩家推荐点全金，会发现攻击比之前强了许多。到了最后133等化境，也强力推荐玩家配点全金，输出的伤害真的是非常高。化境技能的部分，建议玩家到133等再进行化境转职，避免掉前面要保留技能点数的一些尴尬时期。在130等时可以学习到愤怒满满，除了可以透过打坐回复愤怒之外，还可以增加愤怒的使用时间。在133等时可以拿到宇哲觉得超 OP 的技能弹至五级，点满之后有 760% 的伤害，并且有 20% 的几率回复 10% 的 HP。这刚好又是多段数的技能，在打群怪时可以趁机回复 HP 降低死亡率。但与正派评比，这招输的有点多。正派的133等技能有着多段数的输出，并且有更长的距离。debuff 的部分则是定身，邪派的吸血也顶多针对于怪物的部分，并且在打怪时伤害是两次。
到了136等可以学习到追魂锤，有着高达770%的伤害，并且有着额外蒙蔽对手的 debuff。 比较于正派的正退来说，这招应该比较适合在打怪方面。到了140等可以学习到全职业共通的太华觉醒，在30秒之内降低 50% HP 以及防御力，并且增加2倍的伤害。到了143等可以学习到凶杀落刃，这招跟射手的143等技能差不多，是将7把刀向前丢的广域技能。比较于正派来说，这招比较容易命中怪物。至于花剑的这三招技能，伤害趴数与正派完全相同。对于宇哲来说，大概就是赢了143等技能，输了133等技能。总结来说，宇哲更喜欢血派一些，除了可以吸血之外，后期的攻击比较容易命中怪物，降低尴尬的感觉。接下来让我们看看邪派武士的实战片段吧。宇哲职业研究室邪派武士篇到这边结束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在下方按个喜欢，想追踪我的玩家也别忘了按下订阅哦。本片非常感谢大量玩家给予的建议，以及陪伴宇哲度过转职四周等各种时期。这一系列宇哲会将协助名单列在下方，另外之后大家给予的建议也会再整合成一部影片，请大家敬请期待咯。大家拜拜。